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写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宫何同印证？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